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219的探路者徐小英，一人一车一狗自驾中国。我和我们家小狗小 A 呢，现在在219的这条线上。现在我们的具体位置是在凭祥服务区，我们在这里驻车。现在去往我们祖国的南大门友谊关，参观完友谊关，我们回到219，继续前行，到达得天瀑布。那我们现在走起来吧。I tried so hard and got so far.In the end, it doesn't even matter. I had to fall to lose it all. In the end, it doesn't even matter. 是友谊关的1号停车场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的。我的车停在这儿了，在验票处买票。友谊关的门票42一张，来这儿验票。收好门票，马上还要验票。好，谢谢。通过友谊关的长廊往前走，友谊关历史长廊，雄关千年春秋，巍巍南疆门户。大家可以从这样的一个长廊一直往前走，就可以了解，友谊关的2000年的历史，从最开始的战火纷飞，到最后的共谋发展，再到最后的旅游景区和爱国教育胜地。当年有法国设计师设计的，是当年清政府设在凭祥的镇南关对ပြင်分署的办公地。友谊关关楼，穿过关楼，穿过关楼，我们就看到一个白色的建筑，那就是我们的海关。从那个地方呢，就可以去办理出境的手续通关。你看到有带着行李的人，他们就要从这个位置进去，然后去那边办理通关手续。这中国海关就在那边，从那边通关，走过去，从那一排像小亭子上面有红色的那一条的那个房子，一直往那边走。那边有一个栅栏，对面的红色屋顶的房子就是越南。放大看一下，现在回望一下友谊关，这个地方是国大322的终点和越南1号公路的交汇点。0公里打卡啊，322的终点和越南1号公路的起点的交汇处啊，打卡打卡打卡。这个层楼是可以上去的，我刚才看到有人上去，我也上去看看。关楼了，我们来看一眼。关楼这一面正对着这个法式建筑，层楼的左侧出来，然后从这个地方上去，就通到炮台。我们往上面走一走，这个梯子很陡，刚上来就看到一个清冰的蓄水池，两翼都有城墙。上到炮台清晰可见，对面越南的海，今天下雨了。我和小 A 参观完友谊关过后呢，就直接又回到了凭祥服务区了。因为今天有点下雨，再加上219的话呢，路比较崎岖，然后有些地方还是在修路，速度会比较慢。如果现在走的话，肯定要走夜路。对于我来说，反正我也不赶路，所以的话呢，就回到凭祥服务区继续扎营，明天再走。
那么对于友谊关来说的话呢，我也没跟大家去讲这个历史。说实话，我之前也是粗略的去了解相关的一些历史。那么去之前肯定也是在网上去查的。既然我能查到，大家都能查到，我觉得网上有很多的资料，我觉得我讲一定没有网上讲的全，所以说我觉得没有必要占用大家的时间。那么有一点的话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那你导友谊关导航的话，导友谊关景区的话，有可能会走错路。今天我走错路了，那你们导航应该导友谊关1号停车场，那么你就直接可以到友谊关的这个门口。所以的话呢，在导航上我就提醒这一点。另外一个门票是42块钱哈，这个的话也肯定有很多人。那个对历史或者军事啊这些都感兴趣的人的话呢，我觉得这个票价是值的。但是的话，如果对这些不太感兴趣的话呢，我觉得看看视频也就差不多了，不一定就要去哈。这个是我个人的观点，不代表所有人的观点。那我明天的话呢，继续上219到得天瀑布，我们明天继续见。